冷车启动发动机的时候，发动机有几秒或者十几秒哒哒的异响，到底是什么问题引起的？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有很多朋友问我们在冷车启动的时候，发动机有哒哒的异响，有些车型是几秒钟以后就消失，有些车型是十几秒以后才会消失。这个问题到底是什么原因？今天我就给大家讲解一下。今天我就拿这台发动机给大家讲解一下，我们在冷车启动的时候，发动机上面这里有哒哒的异响，有些是几秒钟就消失，有些20-30秒钟左右异响才会消失。像这种情况到底是什么问题引起的？一般像这种异响有2点原因，第一点就是正时链条有异响，第二点就是这个气门顶杯异响。冷车的时候，发动机是静止状态，机油已经流回油底壳里面，后面我们在启动的时候，油压上来没有那么快，有些是会有哒哒的异响。等发动机油压上来完以后，链条或者气门顶杯就没有异响了。这2个有些是用油压控制的，油压控制的话，机油压力足够以后，它才会调整间隙，从而异响才会消失。如果有些顶杯不是油压控制的，是机械的，一直有异响的话，那我们就要考虑气门的间隙问题，可能是磨损大了，从而引起的异响。还有一种以前的老款车，气门间隙是可以调节的。如果我们在启动不管是冷车还是热车的时候，气门室盖里面还是有异响，那么建议大家就要调节一下气门间隙。如果是液压气门顶杯的车有异响太久，那我们应该怎么检查呢？第一，检查机油压力；第二，检查液压顶杯；第三，检查凸轮轴；第四，检查机油道有没有堵塞。如果我们发现发动机有异响，那么我们就要及时检查。刚才我们已经说了冷车启动异响的原因，那么我们应该怎么预防呢？像这个不管是正时链条或者是气门顶杯这些用油压控制的，那么首先我们发动机里面的机油要足够，第二，机油要定期更换，有些车主机油很久都不更换，里面就会产生油泥。要知道发动机里面有很多细小的油孔，如果杂质太多的话，机油就上不来，这样的话就会容易导致异响。所以机油我们要定期更换，换正品的机油就可以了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小陈视频的可以点赞加关注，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